都说国产车用料最扎实，但在所有的红旗车上，我发现都有这样一个问题，就是咱们的车门锁这里，红旗的所有车型都是配了这样一个塑料盖，大力关车门时起不到任何的缓冲作用，全是铁件碰出来的声音，包括销量最高的 H5也是。像这个门锁的硅胶垫，只有一线豪华品牌的高端车型是出厂自带的，这款是专为红旗打造的专用门锁盖，只需要往上一套一贴，不仅提升了美观度，关车门时还能起到一定的缓冲作用，豪车的质感一下就出来了。无论你开的是哪款红旗都可以使用，装上以后简约又时尚，一点也不违和。汽车级别的硅胶材质能够有效减少大力关车门的损伤，咱们有需要的车友们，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，快安排上吧。